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五八雅居。亲都问过，那高台之上竖着一根粗大的木桩，一个身形高大的身影被各种巫术束缚在木桩上，动弹不得。木桩上铭刻了复杂而古怪的花纹，那些花纹之中不时地衍生出一道道激流般的闪电，流过被束缚的身影，让那高大的身影一阵阵抽搐，神色狰狞，好似承受了巨大的痛楚。所有石骨部的族人都满面火热地望着那个高大的身影，更有人不时地舔一下嘴角，若非知道那人到底是什么身份，只怕有人要冲上去啃咬下一块血肉来尝尝味道了。那是一位魔王，一位实力极为不俗的魔王，是部落的几位巫王大人联手擒拿回来的。尽管石骨部对吃人没有什么禁忌，事实上多年以来他们也一直这么干过，但面对一个魔王却没人敢动这个心思。谁也不知道吃一口魔王的血肉，自己会不会被魔气侵蚀转化为魔人，可这种忌惮依然无法掩盖他们内心深处的蠢蠢欲动。越是这样想，越是想尝尝魔王血肉的味道，想知道吃了之后自己会是什么下场。不过现在这个时候倒是轮不到那些普通的族人想入非非了，因为在那魔王身边已经站着一位巫王了，那是杨开的老熟人巫池。巫池手上持着一把不知用什么材料打造出来的匕首，面上满是狰狞疯狂的神情，他拿着匕首一刀刀地剃割着魔王的血肉，粗大的手掌此刻竟是变得极为灵活，每一刀下去都只割下薄薄的一块血肉，不多一分不少一分。许多石骨部的族人对生吃活人都有很大的研究，因为对这些人来说，新鲜的血肉比死人的腐肉更加美味可口。而在吃肉的过程中，若是再能欣赏一下食物挣扎的惨嚎，那无疑是最让人享受的场景了。巫池身为其中的佼佼者，对这个尤为喜好。第一片血肉被剥离下来，暴奇的脸色无动于衷，只是冷冷地站在那里看着巫池，仿佛被割下的血肉不是他的一样。身为一个魔王，他自然有着强大的意志力和足够的坚韧，之前向杨开臣服也是因为被他强行种下了神魂烙印，反抗不得。眼前这位巫王的伎俩他还真不惧怕，不过暴奇显然对石骨部了解太少。当巫池满脸兴奋地将那一片血肉放进嘴中大口咀嚼，然后露出一副销魂滋味的时候，暴奇的脸色终于变了下。剔骨割肉并不算什么，可巫池生吞血肉的做法显然超出了暴奇的意料。本属于自己的血肉此刻在这位巫王的口中翻转咀嚼，发出啧啧的声响，便是魔族当中也没有这样的异类。十几万石骨部的族人都眼巴巴地望着巫池，更有人不断地吞咽着口水，迫切地想知道一位魔王的血肉是不是美味可口，与他们之前吃过的那些到底有什么不一样。巫池面上的销魂神色一直没有减弱，闭着双眼仿佛在享受世间最美好的食物。好一会儿之后，他才咕咚一声将嚼烂的血肉咽下肚子，大喝一声，好吃！族人们沸腾了，仿佛一个个被打了鸡血一样嗷嗷直叫。巫池转头望向暴奇，嘴角噙着一抹狞笑，可别死得太快了，魔王不好抓，你得让我的族人们都尝个鲜才行。暴奇的面皮微微抽搐了一下，尽管没有细数，可他也知道站在这里的石骨部族人最起码也有十几万之多，
换句话说，眼前这个巫王要在他身上割下十几万刀，割掉十几万块血肉，才会允许他死去。魔王的生命力是无比强大的，就算真的在他身上割下十几万块血肉，暴起也不会死掉。可预知到这样的折磨，却无疑让那份漫长的痛楚更加让人难以忍受。巫池狞笑，再次下刀，少卿又一片血肉从暴起身上被割下，他头也不回地往后抛去，开口说道：这是对你们魔族的惩罚，我尸骨不会吃光你们所有的族人，让你们再也不敢踏足我们的领地。那一片薄薄的血肉飞进人群之中，立刻引起混乱，许多尸骨部的族人为了争抢这一块血肉大打出手，头破血流，最终这一片血肉落到一个女性尸骨部族人的手上，她毫不犹豫地吞入口中，一边抱头蹲地承受族人们的殴打，一边兴奋地大叫：哈哈，好吃好吃，真是太好吃了。看到了没，这就是我尸骨部的族人，你们魔族算个屁。巫池对下方的骚乱不但不引以为意，反而引以为豪，咧嘴狞笑。暴起沉默以对，若站在魔族的立场上，他自然可以反驳几句，但他早就被杨开给收服了，虽是魔王，却一直在为蛮族效力。悲哀的是，自己如今被蛮族这边抓住，还要被割十几万刀才会死去。他不是没尝试过解释，可惜石骨部这边没人相信他。坚持，一定要坚持。巫池又举刀割来。千万不要轻易死了，你是魔王，别给魔族丢脸。又一块血肉被割下，被巫池丢进人群，再次引发骚乱。接下来，巫池的动作明显加快了，而且他确实有很好的手法，一刀刀下去，刀光几乎连成了一片，每一道刀光的闪烁都代表着一块血肉的飞出，让下方的族人们不断的争抢。不到半炷香的时间，暴起的半只胳膊消失不见了，露出森白的骨头，在此期间他最起码承受了3000刀的割刮。就算是强如魔王，他也忍不住身躯颤抖，额头上渗出了大片冷汗，剧烈的疼痛让他咬紧了牙关。在尸骨部十几万族人汇聚的十几丈处，另有2万多人默默地关注着这一切。这些人明显与尸骨部不同，因为他们看上去像是被关押起来了。四周一些尸骨部的强者们将他们包围，稍有异动便会引来细致的查探。这些人自然是巫牛部的族人，以雨露双胞胎为首，也都朝那木台上观望过去，不少人都流露出不忍的神色。他们都知道暴起已经归顺了杨开，之前获得的许多胜利都有暴起的功劳。尽管魔族的身份让族人们无法认同他为同伴，但确实一起并肩作战过。此刻眼见暴起承受这样的折磨，许多人都心生不忍，杀人不过头点地而已，尸骨部巫王的做法实在是太残忍。雨朝一个尸骨部的大巫走过去，站在他身后咬牙道：我要见巫王。那大巫转过头瞧了他一眼，冷笑一声，没有搭理。我要见巫王。雨再次低喝，那大巫冷森森地望着他：滚回去。雨不动，开口说道：暴奇是巫牛大人收服的人，他现在在为我们蛮族效力，你们不能杀他。那大巫冷笑道：他是魔王，魔王不可能被巫牛收服，你们都被他骗了。巫牛大人会说明一切的，你们先放人，等巫牛大人来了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巫牛？那大巫露出一丝不屑的笑容：
那是谁啊？没听说过。乌牛大人是我南蛮部的大巫师，他……南蛮部？大巫装模作样的想了一下，露出恍然的神色。可是南蛮部已经被灭族了。有我们在，南蛮部没有灭族。鱼咬牙低喝：南蛮部没有灭。身后一群人叫嚷起来，个个都流露出义愤填膺的神色，纷纷站到了雨的身后，冲那石骨部的大巫怒目而视。自黑曜灭世已经过去一个月了，南蛮部几十万人覆灭的事情早已传得沸沸扬扬，乌牛部众人自然也都知晓，他们或许是南蛮部仅剩下的一支队伍，只要他们还活着，南蛮部就不会灭亡。大巫瞧了众人一眼，露出了一副大有深意的笑容。南蛮部会灭的。雨皱了皱眉，忽然心中一沉，明白了对方话中的意思，心中冒出来的念头让他不禁有些毛骨悚然。鹿似乎还想再说些什么，被姐姐拉了一下，也闭口不言。雨走了回去，径直地来到蝶面前，低声道：你逃不掉吗？在场众人中，只有蝶的实力最强，是大巫师的境界。若说有谁能够逃离此地的话，蝶的可能性最大。可是自从被抓之后，蝶便一直安静地待在这里，没有任何要逃跑的意图。蝶闻言摇了摇头：你不是浮游部的人吗？最擅长隐匿的。蝶道：可我只是个大巫师，这里有五位巫王。雨无言以对，实力上的巨大差距让蝶根本不可能有逃出这里的希望。雨道：我们会被他们吃掉的，必须得有人逃出去找巫牛大人。蝶轻声道：他会来的，我们也不会被吃掉。可是……雨面色焦虑，刚才那个大巫的话让他意识到了一些事情。巫牛部20000多人被关押在这里，并非只是因为他们与魔王混迹在了一处，而是因为石骨部把他们当成了囤积的食物。十几万石骨部的族人汇聚在这里，肯定要吃要喝的，但这兵荒马乱的世界哪有那么多食物啊？巫牛部20000人可是送上门的美食，所以那个大巫才会说南蛮部会灭。这不是来了吗？蝶忽然朝前方努了下嘴，微微一笑，似乎早有预料的样子。雨露等人连忙转头看去，下一刻眼前一亮，只见在那高台之上，巫牛大人的身影不知何时出现，横在了豹旗和巫池面前，一手抓住了巫池持刀的右手。突兀的出现一个人，让石骨部十几万族人也愕然了一瞬，巫池更是面色大变，本能的催动巫力抵挡，却发现被束缚的右手根本挣脱不得。抬头望去时，面前那个让他寝食难安、夜不能寐的面孔映入眼帘。是你？巫池咬牙低喝，神色陡然狰狞。巫池，你老了呀。杨开淡漠地望着他。巫池闻言面皮一跳，厉喝道：你对我用了什么巫术？今日的巫池比起大半年前的巫池确实苍老了许多。大半年前杨凯第一次与他见面的时候，巫池看起来也不过40岁左右的样子，可是今日再见，瞧着好似老了10几20岁。这对一个巫王来说是很不寻常的事。不过中了岁月如梭的巫王却是例外。岁月如梭是岁月大帝的神通，本就有操控时间流逝的威能，在苍南村外，杨凯以下品大巫师的境界催动岁月如梭印，巫池中招尽管没有致命，却也受到了一些影响，
这苍老的十几二十岁便是岁月如梭留下的痕迹。乌池不知道这是什么巫术，每每想起就惊悚不安，心中的仇恨越来越浓。你不了解，也无需了解。严开淡淡的回应，来自十几万年之后的大地神通，眼下这个世界的巫王们又如何能够理解？他一用力，乌池便忍不住噔噔噔地往后退出几步。暴起是我的人。杨开目光直视乌池，他不应该承受这样的折磨。大人，暴起强忍着身躯的颤抖轻喊了一声，他本以为自己必定会死在这里，可是杨开的出现却让他看到了生还的希望。尽管此地有五位巫王坐镇，但他相信乌牛大人能够救出自己，那是一种本能的直觉，暴奇对此深信不疑。杨开点点头，手上光芒一闪，点在暴奇的身上，捆缚住暴奇的巫术一下子崩散开来，让他重获自由。你怎敢放了他？乌池怒喝一声，为了擒拿这位魔王，石骨部这边可是费了好大的力气，这个乌牛一来就把人给放了，简直就是没将石骨部放在眼中。张嘴。杨凯没理会他，而是冲暴奇吩咐了一声，暴奇老老实实地张开嘴巴，下一刻便有什么东西从杨凯手中投来，射进了他的喉咙中。炼化。暴奇立刻盘膝坐在地上，催动力量炼化入腹之物，立刻感觉到一股清凉之意蔓延全身，让痛楚大大减少，尤其是化身为白骨的手臂更是传来一阵酥麻的感觉。这情景简直让乌池气炸了肺，他面色阴沉地望着杨开，也不急着动手，只是冷笑不迭地开口：乌牛，说起来我还要感谢你才是。谢我什么？杨开抬眼朝他望去，乌池一催体内的巫力，一股极强的实力立刻蔓延开来。杨开挑眉道：哦，中品巫王，真是要恭喜了。乌池道：若没有你，我乌池不可能这么快就晋升到中品巫王。上次在杨开手上吃了大亏，虽然受伤不轻，但是乌池也是知耻而后勇，疗伤期间竟隐隐有所感悟，而这一段时间来与魔族不断的战斗血拼，一举让他的实力得到了突破，从下品巫王晋升到了中品巫王。听众朋友们，您刚刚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武侠玄幻小说《武炼巅峰》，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武八雅居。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。我心生出牵挂，共谁演绎这张金戈铁马，谁祝福真有算得到。